上我真的觉得建议美国的民主党人哦，派点人来跟国民党取经，因为换掉候选人，国民党是有 SOP 的，对不对？这个东西可能比较好处理。但是呢，现在这个情况里面，美国呢，拜登哦，其实我会看到拜登今天北约的会议，讲话铿锵有力，但是呢，美国现在在流行一个画面，2018的拜登，和2024的拜登。然后其实慢慢有人看到，因为他确实上了一个年纪，当然老了，所以有一时候就在白天某些时间他精神很好，但是有些时候像那天辩论是晚上9点，对嘛？你不能摆这么晚嘛。对，所以拜登的情况，但是所以拜登现在呢就面对到就是民主党很多人很担心，对，所以呢在背后一直给他插刀，插到快像刺猬一样了。但是呢，现在呢共和党呢现在就是看你闹。所以呢，川普呢会忍不住，但是川普也有节制，但是川普的节制是当面伤口撒盐。我们再来辩论一次，不要有主持人无限制，让你这个东西是让拜登对吧？再来辩一次，而且他一定会调晚上，调晚上9点以后，9点以后。可是呢，这里面其实整个形势就是看你这个让你民主党怎么去处理。那拜登当然是因为他如果说他精神很好的时候，他真的觉得他很行啊。然后另外一个你怎么去退？但是川普就会亏他，然后说我们来打高尔夫球，我们在那边比。我觉得你开球开不了50码。对，我比不了那个比体力。但是另外一个，他们其实在准备什么？7月15到18共和党大会。所以现在先公布10项的一个政纲，10项的政策里面就是专门抗中里面取消最惠国待遇啦。然后中国的汽车不可能给我进来啦，然后关税要给你继续占啊，然后这个时候，强生其实他接了议长之后，很长一段时间也比较没声音，可是这个时候，我的立志，这个会期里面就是要针对中国，全方位的针对中国，用尽一切精力，集中精力对付中国，呼应一下。所以现在共和党正在气势如虹，一路过气，而这拜登呢？处在那个状况，可是当然，为什么拜登会挣扎？共和党很多人是因为他们要选举啊，跟当年国民党的很多立委一样。但是另外一个情况是，其实民调里面，拜登是往下滑，而川普没有增加。川普并没有大幅增加，他是跟拜登的差距拉大，可是川普并没有突破他的一个天花板。所以呢，拜登现在的想法是什么？如果挺到8月。挺过7月底的要提名了，挺过之后，那大家怎么办呢？没得选，所以现在这个僵局一直弄，然后他们僵局一直弄的话呢，只不过是目前为止，川普真的是募款募的好太多了。OK， 但是明凤，你看那些新闻，最近有几则，第一个，白宫的记者直接问发言人的问法都非常直接，我还看到那个记者直接问那个发言人，到底有没有那个神经内科医生。有没有到白宫里面？然后甚或那个记者，我印象中那个记者跟那发言人讲：“你现在应该要认真回答这个问题了吧？”显然以前问这时候，大家就哈哈哈，怎么可能的？没有，他就讲说：“你现在要认真回答，到底有没有过？有没有这样？”另外也讲说，美国媒体有讲说，白宫现在要告诉拜登怎么走上台，去讲这些，连这些都要教了吗？对啊，我看那个白宫记者都很狠啊。对啊。那个，请问他有没有去检查那个艾比斯海默症？就直接问病名嘛。然后呢，现在就是大家又发现这个，主要是因为他时好时坏，大家都不晓得。然后可是问题就是有一个证据来了哦，纸片的证据来了，纸做的证据来了，他就发现白宫幕僚帮他找到一个，帮他做一个超详细的图解啦，指导拜登要怎么走。他这个就是第一个是应该从怎么走到讲台，然后呢走到讲台之后呢，你要怎么看观众，要从观众的角度看，然后呢还有这个要讲什么这样子，然后就是。因为一般人就是上台之后，我就只会走到中间，然后跟观众讲，他不是，他在这个纸上面，这个作为 paper 上面要写从讲台上面走，然后从什么角度要转弯，然后再看什么角度要看观众这样子。连这种细节他都要这样子一的图解啊，指导拜登要怎么走。他这个就是第一个是应该从怎么走到讲台，然后呢走到讲台之后呢，你要怎么看观众，要从观众的角度看，然后呢还有这个要讲什么这样子，然后就是。
因为一般人就是上台之后，我就直接走到中间，然后跟观众讲，他不是，他在这个纸上面，这个作为 paper 上面要写从讲台上面走，然后从什么角度要转弯，然后再看什么角度要看观众这样子。连这种细节他都要这样子一的图解，然后图解完之后，后来还是不行了，因为他念照稿念，因为他现在都照稿念，然后致辞的时候，这个还是念差了，就说啊，他本来好像在你讲的那个会议上面，本来念得好好的，后来突然就把这个什么要求军方什么东西说，那个是一个 order， 那是一个指令，那个不是在讲稿内部，那个是说接下来那个军方要上台，然后他要颁奖给他或怎样，他就把那个幕僚人员就在应该是写在一个括号里面说我要把它念出来，他就直接念了。要求他很警觉啊，这时候就好了，念完3个字就好了，然后就马上就停下来，然后再重新讲说啊，我们起这还好，那时候因为鼓掌很大声，这句话呢很少人听到，可是拜登已经到了一个几乎已经全美国的媒体都叫他退的地步了，就是包括这个 Economist， 就是这个经济学人也叫他要退啊。为什么拜登必须要 withdraw？ 就是说为什么？对啊，就是说他就专门告诉大家所有的读者，为什么拜登需要这个退选嘛，然后就是还弄了一个。这个是助行器吗？助行器嘛，就是可是人家拜登还走得蛮好，他只是脑袋比较。但他常跌倒。对啊，没有啊，不是昨天还有人叫他18吨吗？16吨，16吨都很恐怖，还要18吨。对啊，那所以说那可是这个经济学人其实经济学人已经到现在为止算。温和的，因为像那个《纽约时报》啊，什么，因为每天几乎都是开炮的啦，哈。那所以说，那现在党内也是很麻烦，因为早先的时候，拜登都是在募款，所有的钱都在他手上。那他说不要退，然后还很硬，他还跟人家讲说，他还打电话去电视台，就说你们去跟那些人讲，叫他到民主党的代表大会来挑战我，不用在那边放消息怎样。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未来整个局势，民主党很头痛的问题。现在讲说贺锦丽的民调也好像可以比，可是问题是现在拜登也不可能放权放钱，这个竞选的时候没有钱也很难办。